下面我们用这个 CLI 的命令呢来创建一个服务器哈。那在创建服务器之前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一些这个格式上的要求哈。那我们使用命令行工具 ECS，然后呢创建一个实例哈。第一个我们要选择呢就是这个实例所在的地域是哪，那我们这里选择北京哈。然后呢是可用区，那说这个可用区是可用区 E 哈，北京的可用区 E。那你这个实例要放到哪个安全组里面呢？那你就来选择你自己的安全组哈。那你在你的这个外部控制台上可以查到，那你可以用你的命令行的工具呢，也可以查到你的安全组的 ID。那镜像的 ID 那就是这个了。那我们前面也有查询镜像的讯息哈，你可以用命令来查询。那你实例的规格是什么样的？我们前面用命令查询的时候呢，也看到了说这个可用区支持哪些实例规格也都有。那你给你的实例呢起一个名字，这个你可以随便哈。啊，付费的类型哈，带宽的付费类型，带宽是什么？然后呢，这个实例，因为我们使用的是这个 VPC 的网络，所以呢，我要指定一下我的这个实例所在的交换机是哪个哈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用这个命令来创建一下。我们把这一整条命令呢复制下来，然后呢，我们来创建。好，那因为创建实例的过程呢是需要一些时间的，所以说，那我们需要等待一下。那这会儿的话，你可以看到这个实例已经创建成功了哈，并且返回了我们的一个实例 ID 和request ID。那我们回到控制台来看一下哈，来刷新一下我们的控制台。好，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你的这个实例现在已经出来了，创建成功哈。那但是呢，这个实例现在的话是停止的哈，是一个已停止的状态。那我们现在来启动它。啊，首先呢，我们复制这个实例的 ID 哈，然后 ollie CLI ECS，然后呢 star。instance --instance ID，然后我们把我们的 ID 启动，放到这里，好，回车。好，那我们的操作已经完成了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控制台，它是否已经启动了。好，这样的话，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服务器正在启动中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的一个服务器就创建完毕了。